我从小爱动，爱音乐，喜欢攀爬高处。俯瞰这个城市，也喜欢脚踩大地，用舞步诠释内心的版图。我爱街舞，始于好奇，它带我通向一个崭新的艺术世界。我想要用自己的舞蹈来描绘脑海里无数的天马行空。欢迎来到这就是街舞。2019年，我如约来到第二届这就是街舞。这条街道引导着我走向又一个全新的旅程。这里的每一个人自信帅气张扬，魅力四射。这里的每一秒钟坚持拼搏突破，绝不放弃，用尽全力去拿下这场比赛。这趟全新的旅程充满了未知。在这里，我结识了有趣的朋友，我们用街舞对话，分享彼此的真诚。我加入了有爱的团队，感受到每一个人的努力，再念一下我们每一个人对我的爱与鼓励，都在让我变得更自信，更加强大。这趟旅程充满挑战和难题，身体的极限，创意的极限，无数的极限，但我不想放弃，我要坚持，为自己的热爱坚持，为团队的进退坚持，我要为自己脑海里那个美好世界拼搏到底。让我们恭喜，这就是街舞爱新冠军叶一。被队员们高高抛起的那一刻，我仿佛看到了街舞